大雕啊，你自由了，我自由了，我装了1年的小背筋，我我咋飞的嘞？啊？你不会忘记你怎么飞的了吧？不可能，我飞，完了，忘了咋飞的了。你这驾驶证咋考的？我今天要是飞不起来，我得多丢音啊！不行，我换个地方，我继续飞。我想一下，踩空档，挂离合，1档起步。接下来怎么办？接下来做什么？哎，算了，不飞了。